助人，欲望最宜人。犯罪赎罪，灭罪，丑恶是原罪。遐想狂想，假想妄想，难抵挡梦想。思念一念之念，既不愧信念。漩涡中心有种力量，昔日繁华变荒凉。烈火里的黑暗，用这门击剑。热火烫烧不尽谎言，难救除非许下真相降临。看尽世界，所有我所有罪，熄灭或者剩下黑灰。不必激动，我们坚毅的脸，傲慢而止在天地间。我们从未失手，守护你的伤口，用力驱散邪恶迷雾。我与凶险交手，没有任何借口，用力追赶烟火迷雾。Ignite your fire, fire, fire. Ignite your fire, fire, fire. 描写挺生动的，这说的就是他们俩吧？看得出来，你非常羡慕他们的感情生活。后面你发的内容都是每天记录着他们的生活，还有你对爱情的向往。直到11月22号，你的内容有了新的变化。他用他那尚未清理干净的红唇，他轻飘飘地说出了足以让任何艺术家天塌地陷的话语。哎，老公，我觉得你写东西特别好，但是说实在的，我有点不太看得懂哎。我觉得大部分观众应该都和我一样，都不太看得懂。要不然你写的稍微明白点，比如那些什么家长里短什么的。我最近直播间看好多观众在讨论近期热播的一个家庭剧，是那种又臭又长的家庭伦理剧啊。我可以写的，那样能挣很多钱，不至于住在这样的房子里。但是我的作品是有内涵的，是不一样的。老公，我当然知道你写东西特别有内涵，但是我就希望你能写的通俗易懂一点，就像我平时能在家在沙发里窝着跟你一起看的那种。我的作品不是写给所有人看的，我是有我的底线的。我的作品是写给真正懂我的人看的。我看得出他的无助与痛苦。对，他悲于管仲不逢鲍叔，苦于伯牙难遇子期。他的枕边人非但不能给予他灵魂的共振，还将他的艺术践踏。从这天开始，你发现他们不是你想象中的神仙眷侣，反而觉得秦青配不上贾三蒙。后面你发的这些动态，有鄙夷秦青的，有对贾三蒙打抱不平的。直到12月25号，你的内容有了新的变化。我从未幻想过这个圣诞节竟然是和你一同度过。宝贝们，现在主播给大家带来一件黑色的露背连衣裙，它是一个蕾丝的设计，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这个后面，哇哦，这件不喜欢也没关系，还有一件哦，还有一件蓝色的牛仔系带辣妹风连裙。那前面给大家做了一个字母的一个设计，非常洋气。那这个是我们的超链接啊，那这一件的价格到手是99.8。好，那今天就给大家四目交汇之间，我感受到了我们的默契，而我相信
你也接收到了我的心意。就是从这天开始，你后面更新的内容都是对贾三萌的爱慕，直到今年的2月16号，你们的关系就有了实质性的变化。你的内容是这么说的：独属于夜晚的独属于夜晚的昏黄灯光是暧昧的象征。距离我咫尺之间的你的声音是赛人的低吟。你说我是触碰你的缪斯，我道你是拯救我的天使。我从未想过我们会是如此契合。你将象征着伊卡洛斯太阳闪蝶给予我，我们从此融为一体，一起奔向艺术的太阳。叶梦，你爱上了贾三萌，你明知道他是一个已婚的男人，却控制不住自己，对吗？但你们之间有秦青这个障碍，所以你后面还有一条内容。这一切美好之中，只剩下一个瑕疵，要是没他就好了。所以你觉得杀了秦青，你就可以和贾三萌正式在一起了，对吗？不对啊，这账号是谁的？我的，谁写的？我啊，所以呢？所以什么？所以你怎么解释啊？我不否认这些，这确实都是我写的，但这都不是真的。说说。我可没说过这是纪实的，都是你说的。那你怎么解释你写的这2个人和他们俩高度相似啊？人在写作的时候，经常会找一些周围熟悉的人当做原型，他们2个就是我的参考人物。至于你说的什么爱慕、定情、杀人，都只是创作而已。那这些生活化的场景，还有细节，都是你编的？警察同志，你不懂艺术创作，但我知道，给人定罪，好像不能只靠他创作的文字吧。贾三萌，你和秦青关系怎么样？我之前说过了，我们的感情很好。你们结婚这几年发生过什么冲突吗？没有。为什么突然这么问？是这样啊，根据现在的调查，不排除人为的可能性。人为？您的意思是说，有人害死了青青？我们还在调查。你和叶梦熟吗？叶梦，他是我的室友。如果不是我们的经济那么窘迫，也不会和他同租在一个房子里面。平时很少说话的，就像是陌生人。等一下，为什么突然问起叶梦？我们问了叶梦，觉得有些问题，而且这件事儿也和你有关。你先看看这个，这是他在网上发布的一些动态，你先看看。
写这些干什么呀？他写的都是真的。真的，是真的。你再往后翻，往后看，这后面几条也是真的，都是真的。他这是什么意思呢？啊，我记得这个。当时叶梦在家，我和青天在吃饭，然后你知道，我和青天是从事不同的职业的，他有他的梦想，想当一个主播，我是一个不成器的作家，但我有我的底线。那么，夫妻之间有时候发生一些小小的争执，这个也很正常吧。但我没想到叶梦她，这跟她有什么关系呢？还伯牙子期，他这不是上纲上线吗？贾三猛，既然你已经承认了叶梦写的这些东西是你和秦青真实发生的，你翻到第3页再看看。他说他和你在一起了，而且你还送了他一个定情信物，是什么一个蝴蝶，有这回事吗？当然没有啊！我刚才跟您说过了，我跟婷婷感情很好的，我不会做对不起她的事情。我为什么要送给她什么蝶？这个人不会神经有问题吧？他平时也会表现出这么奇怪吗？我说过了，平时跟他就像陌生人，没有什么交流。但他写的这些，他不会是有妄想症，把我当成他的男朋友，把青青当成他的假想敌。您刚才说的人为，难道是叶梦？是他害死了金钱？沈队，黄姐发消息了，说晴晴家里没有符合条件的利器，他们现在已经去翻家附近的垃圾桶，叫他们回来吧。是。沈队里说，从贾三蒙的反应来看，叶梦写的那些还真是他的创作。就算内容是叶梦编的，我总觉得他情绪不太对。沈队，你的意思是内容是编的，但是叶梦对贾三蒙的感情是真的。先别让叶梦走，我们再查查他。那贾三蒙呢？让他走吧，派人盯着点，去吧。是。哎，沈野，怎么样了？春儿，跟家属沟通过了，态度依然很坚决，我们只能在没有尸检的条件下继续调查了。我尽力了啊。喂，爸怎么了？哎，你爸的电话你就接啊？我给你发信息，你怎么不回啊？今晚6点半啊，江南餐厅，你别忘了。我一定要去吗？废话，你30好几了，相亲的事你不积极？关键人家小伙子还有家里条件都非常好，他爸妈喜欢做慈善啊，看看这人品。还有啊，人家也不嫌弃你是个法医，你还挑什么呀？别迟到了啊，就这么说定了。你要不去，我去你们单位找你去。春儿，咋了？出啥事儿了？我妈又让我去相亲，怎么又相亲啊？小点声。那些人多不靠谱啊，能不去吗？你以为我想去啊？所以啊，你还是想办法多帮我争取尸检啊。行，
我得帮你想想办法啊！你别跟那儿盯着我呀！你行，你快去吧啊！这次尸检真的很重要。哎呀，我知道了，注意安全啊！那些人特别不靠谱。看什么看？工作。我一身正气啊！你好，包间在那边。包间。请进。请进。你好。你好，金琛。初次见面，我叫江河，这位是我妈妈，她对我们这次见面非常重视。坐吧。啊，好。你多大了？啊，我34。哦，那比我们家江河还大2岁呢。那你身高呢？165。我问的是净身高。我答的就是净身高。那什么血型啊？妈，现在我们年轻人都喜欢看星座了。金琛，你什么星座的？双子座。我们江河是天蝎座的。哦，这样啊。双子和天蝎适配度很低的。啊，星座这些随便看看就好。哦。啊，我们先点菜吧，先点菜。嗯。服务员。你好。啊，你们来吧，阿姨来吧，阿姨想吃什么？还是你点吧，随便点。听你妈妈说你是干法医的，也不知道你们干法医的有没有什么职业病啊？天天的接触那么多尸体。妈，要说这个职业病吧，还真有一点。就比方说，我特别喜欢吃有毛蛋吗？或者是肥肠臭豆腐面、炸蚕蛹，炸蝎子。不是，你一个小女孩家的，平时口味这么重啊？对啊，因为我平时工作完了以后就喜欢吃重口味的压一压。不太合你们的口味吧？行，服务员，全摆吧。好。这些都经常出现在你的社交平台上，比如这个酸果汁，还有你喜欢吃辣，你还喜欢尝试一些创新的美食。你刚刚点那些，应该只是想劝退我吧？你调查过我？不用调查，你的手机号关联着很多社交平台，现在是网络时代，有心想要了解一个人的话，并不难。用心了。如果你和我们家江河可以的话，那以后你对自己的工作有什么规划吗？工作呀，阿姨，你一说工作，我想起来了，我有一个很重要的工作信息忘记回了，等我一下，不好意思。不要问我为什么，立刻给我打个电话。啊，工作规划是吧？我这个工作吧，其实我自己还……不好意思，电话，工作电话。喂？什么？这么大的事儿啊？行，那我马上回来。你们都做好准备，手术刀给我准备好了，尸体先推进来。对，我回来开炉。好，一会儿见啊。
阿姨，实在不好意思，我可能没法吃了。我突然队里出任务了，那个工作没法计划，我先走了。菜挺好，谢谢啊。哎，就这么走了？喂，爸，咋了？哎，我就是问问你，今天不是去见面了，怎么样？妈在你旁边吗？没有，你说。你都不知道今天真的太奇葩了。按理说怎么都是我和他第一次见面吧，他竟然带着他妈一起来，而且我们仨坐了一个可以坐10个人的大包厢，他妈就坐在正中间，跟个裁判一样的。他上来问这问那，问了我一大堆问题，不知道以为我做笔录呢。然后江河就跟那看着。你说这是我跟他相亲，还是跟他妈相亲啊？好不容易这茬过去了，又开始挑剔我的工作。而且这个江河也是很奇怪的一个人。你说我跟他第一次见面，他就把我查得清清楚楚的，然后去我各种社交媒体去查。你怎么还不进来？哟，偷摸给谁打电话呢？啊，没有，钓友，明天钓鱼的事儿。我看看哪个钓友？这可挂了，赶紧睡觉。睡。Hello， 姐妹们，今天来挑战随机从评论区选择3套穿搭。夏天快到了，小清新风格的小裙子，主播给大家准备好了5套绝不撞衫的搭配。沈队，这么看来，叶梦的嫌疑还是最大的。但他咬死不说呀，我得想想办法。真没办过这么憋屈的。怎么这点难着你了？师姐，车姐，我的东西。师姐，你要的秦青后台私信记录都问平台要到。行，谢了啊。没事。哎，春儿，你要这干啥啊？我还不确定，回去翻翻看，有什么情况告诉你。春儿姐，为了能够验尸，你还是够拼的啊！看看你春儿姐，多学着点儿。它这个窗口的长是2200，高是1000多，离地高度是900。它这边3个都是9本身的建议，然后这个窗洞是1100，然后长是1500，离地也是900。拿运吧。好。把笔录再调出来。
你好，我是静春。你在电话里跟我说贾三萌一直在家暴青青，是真的吗？警察同志，我家青青现在一直这样也不是回事儿啊。我还是希望让她早日入土为安。阿姨，我能看出来，您特别爱青青，所以你一定不希望伤害了她的人逍遥法外，对吗？谁是凶手？你们赶紧抓呀！上次来我就说了，还怀疑小贾。青青生前一直在经历家庭暴力，这件事情您知道吗？家庭暴力？你是说小贾打青青？这怎么可能？他们俩的感情特别好，小贾对青青那是要星星不给月亮的，他怎么会打她？青青从来也没跟我说过。有些事情，可能就是不会对自己最亲的人讲的。那就不可能。我去见了秦青的一个朋友，他说秦青的确说过贾三萌家暴她。而且您看一看，您看这照片，这是我在直播间截的图。阿姨，秦青已经去世了，她再也没有机会亲口说出她到底经历了什么。而我们活着的人，唯一能做的，就是要对得起她。是贾三萌害死青青的吗？目前不确定，还在调查中。但请您放心，我们不冤枉任何一个好人，也绝不会放过任何一个坏人。警察同志，我想去看看我女儿。哎，阿姨，我们这边有规定，您只能站在这儿，希望理解一下。青青，青青，青青，手这么多力气，怎么不跟妈说呢？你是妈不好，妈没有保护好你，妈错了。妈不会再错，不会饶了妈的。警察同志啊，办错了，办错了。放心，交给我们了。好了，姐。
我们开始吧。沈野，哎，怎么样？尸检结果出来了？怎么说？有个重大发现，秦青全身上下都有击打伤。击打伤？根据色素沉积以及瘢痕可以确定，这个时间段已经很久了。他的头部有淤伤，近期发生的，而且他的左手无名指关节处有擦挫伤，应该是有人想要暴力摘除他的戒指。而且这些新旧伤主要集中在他比较隐私的部位，外表不容易看出来，所以我推断，应该是一个离他很亲近的人，大概率，秦青生前长时间遭受家暴。那之前不想尸检的，看来不止他妈妈一个人。这些伤会对秦青造成生命危险吗？不会，这些伤都不致死。哎，你说贾三梦这么对秦青，为什么秦青还能跟他在一起这么多年？因为外表根本看不出来贾三萌有暴力倾向。你来看一下，这是秦青的社交媒体账号。你看他发的，跟贾三萌在一起看风景，重要的日子，鲜花、蜡烛、蛋糕，这说明贾三萌在不打秦青的时候就是一个好好先生。这种反差感容易诱使受害者产生一种类似于斯德哥尔摩综合征的心理状况。啥意思？就是他不打我的时候很好。呸！暴力就是暴力啊！现在的尸检结果已经证明了，秦青生前遭受过物理侵害。考虑到他的社会关系，我们怀疑贾三萌对秦青实施过家暴。叶猛还把贾三萌当成了完美的灵魂伴侣，实际上站在他面前的是一个恶魔。杀人动机呢？我有一个新的发现，我见过秦青的粉丝，他怎么说？他说秦青其实已经开始醒悟了，还烧了一个标本，那个是贾三萌送给他的一个定情信物。所以我在想，有没有可能贾三萌其实已经知道了秦青想要离开自己，一怒之下起了杀心？确实有这个可能。哎，你刚才说那个标本是什么标本啊？蝴蝶标本。蝴蝶？那不是他的幻想。徐大梦，你这是有什么发现吗？案发现场墙面上的蔓延痕迹，与我们模拟出来普通电动车起火导致充电宝爆炸所产生的蔓延痕迹是不一样的。你看啊，案发现场多了一层很浅、很均匀的蔓延痕迹。那我们现在的方向应该……叶梦，再说说你和贾三萌的关系。上次不是已经聊过这件事了吗？你在网上发的并不是你的意向，因为贾三萌给你回应了，你们背着秦青已经有了关系。我再说一次，我写的那些东西都是创作。只靠创作就能想到太阳闪蝶吗？啊！看好了啊，这是在你房间里发现的。这是秦青在社交平台发布的，贾三萌送给秦青的那是定情信物。你们俩手里有一个一模一样的，这是巧合吗？就不能是我觉得这个蝴蝶好看，也买了一只吗？买在哪儿买的？交易记录在哪儿？有吗？看来你还不知道啊，那我就告诉你，贾三萌送给你们这个所谓太阳闪蝶的标本，都是假的。你要是不信，我在网上给你订一个。不要再说了，这就是贾老师送给我的，它不是真的蝴蝶标本又怎么样？秦青他怎么会懂这个蝴蝶的含义？他根本就配不上贾老师。我才是贾老师的灵魂伴侣。
啊，有你的快递。我以为是我订的书到了，就拆开了，抱歉。没关系，你伊卡洛斯，伊卡洛斯就是去追寻这么美好的太阳，才坠落入海的吧？如果真的是这样，他临死前一定是心满意足的。他们都说伊卡洛斯自负、不自量力，但我认为他的勇气是那些人根本就无法比拟的，因为他直到死都在义无反顾地奔向他的太阳。他们，那些人，那些人都是世俗的奴隶，他们根本不懂得生命的美好在于艺术，在于爱，在于丰满的灵魂，这些都值得去融化翅膀去追寻的太阳，他们不懂。但你不是他们，我从来没有想过有一天，我终于能够遇到和我契合的灵魂。从那天开始，我就知道，我才是那个能和他的灵魂契合的人。肩带的设计刚好可以露出我们的锁骨位置，但是我们的腰身呢，又给大家做了一个双 C 曲线的一个腰身。贾老师，我本来以为我对他是单相思，没想到他竟然给了我回应。今晚的月光很明亮，
现在它属于你了。好漂亮的蝴蝶。如果没有莱娜夫人，我们就可以拥有这个世界上最完美的爱情。那一刻我明白，只有我们之间才有那样的默契，别人看不懂也做不到的默契。所以你是为了和贾泽蒙在一起，才杀了秦青？警官，没有证据的话可不能乱说。如果你们不计划杀了秦青，你们这对所谓的灵魂伴侣就准备这么一直偷偷摸摸的在一起吗？他会和秦青离婚。他答应你的。他不会和你结婚的，因为他还在控制着想要和他离婚的秦青。找你的路上经历了无数日落，哪怕多遥远，我也不计较后果。刀山火海都难不倒我，只怕你醒了也看不到我。电动自行车充电隐患，禁止电动自行车或蓄电池居家充电必要性科普。电动自行车进楼入户发生的火灾和爆炸屡见不鲜，轻则损失财产，重则带走生命。实验表明，电动自行车一旦着火，90秒后温度便可达到200摄氏度，转瞬间火灾迅速发展，且会产生有毒烟气，火势难以处置。为了您和他人的生命财产安全，请对电动自行车进楼入户说不。如果记忆令人太难过，痛苦处诉说，就当我只是路过。山路险阻也不敢忘记承诺，命运弯曲关关都能爱过，纠缠如烧不完的漫山野火，都怪春风吹过生寂寞。石头就不该打破，水面平和，沿路美景变成对与错，悔恨像粉心似火，血流成河，忘记爱过恨过全部都记